你猜 CC 第一次见男友家长，他妈给他多少钱？他那大手笔带回去都得像1万块钱，咱这平均吧。拿了1万块钱礼物，你猜他婆婆回了他多少钱？10万呢？哦，你太敢想了，就给了1000块钱。我的妈呀，离谱不？有点少。我和瑞哥刚谈的第1个月见面给了我1万块钱，你看就是过分了。这没长心的玩意还说请咱俩吃海鲜大餐，门口买3份烤冷面得了。我估计啊，就他那个性格，我们俩去吃饭还高高兴兴的请我们呢。他还得说啊，我婆婆对我可好了，大家里边都说我好话，你信不信？绝对的，就他的死样。先给他打电话说一下，改点了。Hello， 人买份烤冷面，在你家吃点吧。我要看海鲜大餐呢。就按咱原来老套路，3份烤冷面，再加给你3个冰棍，然后再买点蔬菜用你家锅煮煮就行了。我记得他喜欢吃这个，给他拿上。哎，拿他喜欢，拿最便宜的就行。现在人家是受害者，平时闹闹就算了，正事上不能把活。行，这个他也愿意吃。今天让他吃够了，来付款结账。咱们过去啊，就别直奔主题了哈，先委婉的给他分析一下这段恋情为什么不行，不能直入主题，他会很伤心的。他可不伤心，他心态贼好。心态好是一回事儿，这种事情我觉得就是再心态好的话，人家就欺负你了以后。不是说出去吃的吗？我妆都化好了，我们都买好了，烤冷面，实在不行拿上火锅呢，还有点剩菜。咋样？第一次见家长？很好呀，他妈妈给我烧了一大桌子好吃的，根本吃不过来。他妈做饭特好吃。全球第9。水都烧上了，这就是我们吃火锅的锅子，那还不如烤冷面呢。不是有锅，你等我给你拿，这都给你们在冰箱里放好了。哇，你怎么买这么大一个冰箱呀？我想我冰箱小，特意给我换了个大的，505升大容量，才60厘米深。他看我东西放的杂，这种能冷藏冷冻双区，主动除菌除异味，他才放心。那这么多东西会不会串味儿啊？它上下冷藏跟冷冻2个空间独立制冷循环，不用担心串味问题。而且人这还有零下31度冰封锁鲜，夏天我想多囤点冷饮也很方便。真挺不错的，等我搬家的时候我也得买一台。行了，你别忙叨了，直接说正事，快坐。他妈咋说？哎，妈妈可热情了，做了一大桌子菜，他爸光茶叶拿了3种让我选。也就是说，第一次见面给你做顿饭，那说不定前面给多少人做饭呢？对呀，说不定你走出门之后，他怎么跟他儿子说的？这女生怎么地，怎么地？真不一定。一直在夸我。我偷偷翻了男朋友的手机，看他跟他妈妈的聊天记录。多乖巧懂事的一个女孩，咱家大门永远对生人敞开，就是对我很满意啊。冷静，吃点火锅，我现在脑子嗡嗡的。不生啥气啊你俩？醒醒你那脑子吧！咋了？见趟家长不挺好的吗？你看得出来，人家尊重过你吗？尊重呀。就你那尊重的样，能给你1000块钱？就我妈见我姨家那嫂子还给了2000块钱呢，我姥姥见我姨家那嫂子还给了2000块钱呢。你亲婆家给1000块钱像什么样啊？然后给你礼物你还不要？给了10100啊！我不是给你发了吗？我给了10100啊！小言清清楚楚告诉我给1000块钱。我第一个告诉我可是你啊，给了我10100。我看我没打错数吧？你不会查0啊？没有，我把那个1看成了叹号。道歉，快给人婆婆道歉，给人男朋友道歉。我说今天怎么海鲜大餐都不吃了？主要是谁家给钱有零有整的，这是有说法的。万里挑一，好儿媳。下次这种事儿啊，别跟他说，你直接告诉我，我还能给他传达一下。一会儿眼明心亮啊，不剪片子头不晕眼不花。哎。